就像北方的粥，送别南飞的梦。正如爱过的人，歌颂远走的痛。就像那时我们，不想来日提起，有恃无恐。正如此刻的我。熄灭往事的灯，说什么了？还能说什么？让我好好工作，给你更好的未来呗。我才不信呢，他不会说这样的话的。我刚刚特别害怕，我以为你不要我了呢。我都回来了，怎么会不要你呢？我独立自信的夏林夕同学怎么变成小哭包了？不哭了，乖，都几点了怎么不睡觉啊？我刚才做了个噩梦。什么噩梦啊？在梦里，你特别坏。我怎么了？你说要跟我分手。在数学的概念里，这是一件概率为零的事情。